Hello，大家好，我是阿 K，欢迎回来我的频道。然后，巨大的3个盒子，我订了2年，我订了真的快要，好像是前年的7、8月份订的醒酒器和酒杯，终于到了。然后先给你们拆这个酒杯吧，酒杯它是一组3个，然后它3个长得都不一样，2套是一样的，因为它每一个都是单个的，那我肯定得要每一个都有2个吧。很漂亮，很漂亮，就是，我不是换了一个 sales 嘛，然后这个 sales 他当时我说你要不要看一下，他拆了一个以后，然后我说你可以都拆开，我说因为它3个长不一样，我给你们拆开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掉了？哦，还有一个东西掉。我当时在现场看了一套，然后我不记得是哪一套我拆过了。应该不是这一套。你看，这个条纹是竖着的。等一下啊。看啊。哎呦。这个条纹是竖条纹，就是这样竖着的这个纹理，这个是斜着的，就像大家切菠萝的那种感觉。然后这个是花口的这样的杯子，就是像一个郁金香这种感觉，花苞型的。这3个。这仨长这个样子，对，长这样，这样是不是比较好看？是不是？超美的。好，这个先让它消失。我本来今天没有想喝酒，但是因为这个新杯子，我决定待会儿喝一个酒。这个的话是一样的。啊，这套应该是没有拆过的，看得出来嘛？这套明显就是没有拆过。我妈说你不看一眼吗？我说不用看吧。那就看一下吧。哎呦。而且这样的杯子的好处是，你比如说一桌子，大家就是你可以把杯子错开，然后喝很多种酒的话，你喝3种酒的话，你可以不用说好像再去洗杯子或者怎么样。虽然说你们家不可能只有3个杯子，哎，这个好好看。而且它这个是很厚的，就是他们家酒杯都是比较厚实的那种，就是看个人喜欢。我觉得薄的也好看，厚的也好看，就是它就相对厚一点。我之前在另一家吃饭，然后他拿的也是类似这样的酒杯，但是它不是一个牌子，然后那个的话就会很薄，但是有一些人会特别喜欢特别薄的酒杯，我一个朋友就是，他就喜欢薄的。好，先让你去旁边，哎呀。然后这个是一个醒酒器，这个是和我之前买的那个酒杯的那个花瓣系列就是他们是一个系列的这个醒酒器。
很好看，连我的 sales 也说很好看。我说是的，我说那个大家其实大部分人都喜欢 Tommy 那个系列嘛，但是我就喜欢这个花瓣系列。Tommy 也很好看啦，就是 Tommy 会有颜色，但是花瓣系列它都是就是白色的，它就是透明的这个，然后但是它那个花的纹理它是凹凸的。就是他，然后我的 sales 说很多人都等着我不要，因为我的 sales 昨天才刚回来吧，还是前天刚回来，他是9号回来，然后昨天上班，我就问他，我说我好像醒酒器和那个酒杯到了，因为他们给我发邮件了，然后他就说好多人都在等这个，他说我是订的早的，这边还有一个头啊，不是头是塞子，这样的。你看这边的都是凹凸的，就是它的话，就是它这样的话，就是你看它会有这样的一个光影，就特别漂亮。就是你喝酒的时候，那个酒杯上的，就是你喝酒那个酒杯也会有这样的光影，就特别好看，就特别漂亮，就像花瓣一样。然后你看它这边做的这个是有一个，你看。是给你做好的，特别漂亮。然后它包括这里也是花瓣的这个整体的感觉，特别美，特别美，特别美，特别好看。然后哦对，值得一提的是，这3个杯子，这3个杯子的价格也不贵。我买一个花瓣系列的杯子，可能都要比这一套，就是大概这一套是好像是1000多刀澳币，然后它那个就是，但是我单独买一个杯子好像就要700还是多少，我不记得了，就是大的可能会更贵一点，所以这一套我觉得性价比非常高，就是这3组杯子真的性价比，就是这3个一组的杯子，这个性价比真的特别高。我真的挺推荐，就是你们如果有喝酒或者怎么样的需求的，真的可以就是考虑配它，真的很不错，真的就是推荐一下，就是真的很漂亮，哎，可能看不见，但真的很好看。好了，拜拜。